来，吹风扇了，来。再改一点有的吹风扇。有啊，大风扇。可以载到我吗？不要啦，不要搞他啦。他都讲无人机了，你还搞一个人上去？就是哦。哎呦，他都标价明码讲我是无人机啊，你还要调一个人上去，这样就违背了他的原意。来，我们往这个方向站，我给他起飞，给他表演一下，在这边等了1个多小时，他早上7点就在这边等了。好，来无人机介绍下，这个是 DJI 的无人机大疆，这个是农业无人机，不是我们讲的 DJI 那个小飞机，这个是专拿来做农的，所以我们用这个无人机来喷洒我们的树顶。你看那边的学生哦，那边的学生没有专心，等下回答问题不会答呢，就没有得吃榴莲。所以我们来看一下他怎样做工啊，我们往后推。啊，开风扇了！有谁刚才讲很热的？来，可以冲凉，也是 free 的，很坏。啊，好，回来了，哎，轉嚟咯，客家妹，冇買校拱掃，它的路線哦，像你家的那個掃地 robot 這樣 map 好了的，所以它是 autopilot 的，你也可以人手 fully control， 可是我們覺得那個太多human mistake 了。因为我们曾经 engage 过别人帮我们喷，我们发现啊，3颗连珠呢，这颗被喷了3次，这2颗没有喷到，很无语。当然，种榴莲有1万种方法的，每个人都有他的想法，没有对错，我们只是分享罢了。